5年前购买的 iPhone 12换个电池到底还能用多久？这是粉丝人生购买的第一台 iPhone， 一直保护得很好，从来没有拆修过。目前就是电池不耐用了，电量用到 20% 就会降频卡顿，同时还伴随着发热或者自动关机等现象。今天我们就将这台 iPhone 12换一块高容量的电池，提升手机续航，解决降频卡顿的问题，顺便再给手机做一个清灰保养。更换电池，我们推出的是钼白油品零型环大容量电池，比原机电池容量还有所提升。这样换好以后，电池健康度还可以正常查看。下面我们一起来观看整个维修的过程。如果视频中的操作你还满意，正好您的电池也不耐用了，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链接，查看对于您手机换电池的价格。购买以后即可到店更换。我们提供高标准精细化的操作流程，面对面的透明化维修，让您修得安心，也用得放心。